为啥被无数网友狂喷春晚却始终不当回事？难道真不在乎观众感受了？你拍的一些东西都所谓的没人看，你着急，你这玩意儿你抱怨啥呀？2025年，岳云鹏和孙越的相声原计划12分钟，结果导演组一句超时，直接砍到只剩7分钟。那一晚，编剧和演员熬通宵改稿，硬是把一个完整段子撕得七零八落。节目一结束，岳云鹏春晚忘词，立马冲上热搜榜首。总导演于磊回应：我们今天交作业。很紧张啊、但是这个刚才宋飞在发言的时候，我特别想替他补一句，这个希望观众对我们宽容一点可观众要的从来不是包涵，而是尊重。可如今的春晚好像忘了观众也值得被认真对待。再看看赵本山那会儿的春晚，卖拐礼他把大忽悠演得活灵活现，走2步，没病走2步，走。百年中他把农民见干部时那份拘谨拿捏的精准到位，不差千里。他带着小沈阳鸭蛋首登春晚，不仅捧红了徒弟，更把东北喜剧推上了全国舞台。那时的赵本山不只是收视王牌，更是年味的象征。有人说没看他演小品，总觉得除夕缺了点魂儿。他的作品从不刻意煽情，也不强行说教，就用最家常的话，最熟悉的日常场景，让人笑出眼泪。就像隔壁老王在院门口跟你唠嗑，这种贴近生活的味道让他牢牢扎根在观众心里，也让小品王的名号实打实立住了。可这段春晚情缘最终在2012年戛然而止。春晚要革新，新导演上任，强调意义必须压过娱乐，这跟赵本山的理念完全对不上。两个精心准备的本子接连被毙，他只好以身体原因为由默默退出春晚。这个陪大家走过21年的老朋友就这样悄然告别了奋斗多年的舞台，而这一年也成了春晚的转折点。从此以后年味淡了，春晚照常办，舞台更华丽，明星更扎堆，却再也找不回那种就等他出场的热切。大家也试着接受新面孔的小品，可总觉得少了那份亲切劲儿。直到2014年，小品服不服意外爆红，被赞为10年来最好笑又最有温度的作品。后来才知幕后正是赵本山亲自打磨，从故事框架到台词细节，他把对喜剧的理解全融了进去，既保留了他标志性的幽默，又带出了人情冷暖。现在观众还没意识到呢，你是好人呢，你不是福大妈呀。一般这种情况把人撞完了，随后就跑了。完你你嗯一下子，一点一点料，这效果就有。赵本山懂观众想看什么，更懂喜剧该有的温度。21年春晚生涯，他留下几十部经典，还带出了小沈阳、宋小宝、宋晓峰等一批新生力量，给整个小品界注入了生命力。如今他离开春晚已超10年，舞台不断翻新，可关于他的讨论从未停歇。到刷到这段老相声片段，我才意识到郭德纲都不敢碰的事，张康和贾旭明居然真干了。真正的卡扎菲没有死，那真正的卡扎菲在哪儿？就在中国学习古老的治国之道。具体学点什么呢？具体学点什么呢？比如，在利比亚卖1块钱的石油在中国居然卖8块。卖8块无所谓，重要的是卖8块的说他赔钱。这个段子传了10几年，到现在听来依然让人心里一震。2009年，贾旭明正式拜入李立山门下，转身就拉上冯春岭的徒弟张康搭伙。两个刚冒头的年轻人没走传统相声的老套路，反而一头扎进最鲜活的社会现实里。用贾旭明自己的话说，相声不该只是哄人开心的玩意儿，得有筋骨，得替老百姓说出心里话。可这份硬气从一开始就注定了他们走的艰难。他们最出圈的新闻晚知道，表面是正经播报，实则句句埋梗。3月8号，女人节，也叫妇女节。3月7号，这不是节，女生节。嗨，这一日之差。不是你们都想什么呢？你们都，他们都乐什么呢？我不太懂这个。那些年虚假广告、职场压榨、流量泡沫，甚至当年最揪心的民生难题，全被他们塞进密不透风的包袱里。还有《笑傲江湖》舞台上那段调侃国足的经典。中国足球之所以难以成功，主要是因为没有球星。集体运动要想取得成功是需要球星的，
齐达内退役了，法国6年没缓过劲儿来；普斯卡什退役了，匈牙利60年没缓过劲儿来；高俅退役了，中国1000年没缓过劲儿来。冯小刚当场拍手叫好，郭德纲却悄悄泼了盆冷水，别学他们，容易惹麻烦。果然，段子一播，国足球员直接开骂，说他们不爱国。可张康、贾旭明根本不买账，反而加码回击，硬是把原本逗乐的相声干成了高风险行当。和郭德纲主要挖行业内部不同，他们的矛头始终对准更尖锐的社会症结。2015年，他们竟把讽刺类相声搬上了元宵晚会舞台，这胆量在整个曲艺圈都少见。后来我翻出那版缺啥别缺德，一看傻眼了，所有带刺儿的段子全被剪光，剩下10分钟全是软绵绵的笑料，没一点锋芒。讽刺的壳还在，但那个敢直戳痛点的贾旭明早被留在剪辑室的地板上了。那届元宵晚会也算个转折点，打那以后他俩上电视就变得缩手缩脚，以前那些犀利观察慢慢换成了安全稳妥的话题，那种敢撕开现实给人看的冲劲儿也磨成了精致却圆滑的温和幽默。说到底，讽刺一旦撞上边界，艺术就像戴了镣铐跳舞，再厉害的角儿也施展不开，可镣铐再紧也锁不住观众心里的念想。因为有些声音哪怕被压低也从未消失，有些勇气哪怕被剪掉也永远值得被记住。这大概算是赵本山离鬼门关最近的一回。其实我就准备去世了，那是2009年9月，赵本山带着徒弟们在上海拍戏，刚回到住处，想做几个俯卧撑活动，下筋骨，突然眼前一黑，天旋地转，整个人直接栽倒在地。稍微缓过神后，他觉得情况不对劲，赶紧给徒弟打电话，给我的学生打电话，我说你赶紧开门把我送医院去，我不行了。他们以为开玩笑呢，他说这根本没有的事儿。我后来他们进来之后，我说你下底下打车，谁也不要惊动。我说我脑子出病了，因为我就感觉到是头的问题。徒弟们一看他脸色不对，立马联系人，火速把他送到上海南汇中心医院。那时他还勉强清醒，怕惊动围观群众，硬是自己走进急诊室。可没想到值班的4个医护一认出他，立刻围上来要合影。有4个人搁那值班门口，一看呀，赵山吗？我说哎呀，我刚开始我说你别掺和我腿，你进来，来照相。我说你别照相了，我说你上这照，我说一会儿照往脑袋上照相吧。我说我不行了。因当地医疗条件有限，领导得知后立刻安排转院到上海华山医院。消息一出，记者蜂拥而至，全程跟拍。但此时赵本山意识已开始模糊，经全面检查，医生确诊为蛛网膜下腔出血，也就是常说的脑溢血。起初他没太当回事，可看到医生和徒弟们强作镇定，表情凝重，他心里咯噔一下。因为我大哥是脑瘤死的，我有一个小侄儿呢，现在还是植物人，也是脑出血。我一寻我们这个家族可能跟脑袋过不去，就完了。我就跟我学生，我就开始交代后事。我说要说这挣点钱呢，也没啥好处，到这个时候费劲。赵本山病危的消息迅速传开，圈内不少朋友专程飞到上海探望，不知实情的观众更是把走廊堆满了礼物。我想好了，我觉得在我住院的时候，那么多观众给我，哎呀，有坐火车来的送土豆的，送个土豆精这么大，有包饺子给新疆过，就是到处大江南北全来了，这个让我感动的，我觉得这就一个演员能这样。我说我只要有一口气我也得上台。只要演烦了就你不用我来。这份深情让赵本山眼眶发热，他当场立下决心，只要身体允许，一定重返春晚舞台，再给大伙儿带去欢笑。他说到做到。2011年辽视春晚后台，赵本山高烧不退，连轴转多场演出，身体早已透支，连续4天发烧，吃了药就在沙发上昏睡过去。工作人员只好把他抬上台，灯光亮起，他还在梦里直到搭档按剧本喊了句：“老孩儿啊，起来。”别搁这睡了，
他猛地惊醒，眼神茫然，完全懵了几秒。但就这1-2秒的停顿后，他瞬间入戏，接得严丝合缝。观众还以为是精心设计的笑点，全场爆笑。那晚他咬牙撑完全场，节奏一点没乱。这场睡着了的意外，非但没砸招牌，反而成了经典一幕。多年后，人们提起湘琴，除了笑，更敬佩他那份戏比命大的执着。真正的演员不是站在光里才发光，而是哪怕倒下也要爬起来把角色演完。赵本山用行动证明，舞台是他一生的信仰。